不怕会车路况差，就怕新手打雨刮。乡村的窄路上迎面驶来一辆车，当看到他大灯不断闪，雨刷不停刮，手忙脚乱中还打开了油箱盖时，我心就随着他雨刮的频率加速的跳了起来。当他看到我把一边车轮开到这年久失修的沟渠上时，他眼睛瞪的竟然比我家元宵节汤圆还大。他也许不知道我常年游走于云贵川这群山峻岭之中，车技早已练得炉火纯青了，这种路况根本不在话下。这沟渠的位置也算是巧夺天工，我刚好够位置可以过，但是看他唯唯诺诺的样子，我不得不下车帮他指挥一下了。